一些的星座的兄弟姐妹，你如果有这样星座的兄弟姐妹，你就出恩啊。对，简单来讲就是，如果你家里有这三个星座的话，你们真的一家都得到升天了，因为真的太棒了哈。首先，你的家人里面呢，如果有金牛座的话，这种是默默支持，而且是背后支持。比如说你现在没有工作，他会默默的塞给你20000块钱，然后就一语不发就走了，也不啰嗦，也不唠叨。或者是说你现在呢，他会治标又治本。比如说你现在没有什么专长，他可能会默默的帮你报名一些培训班，然后让你去上课，让你学会一技之长。所以下次大家生孩子要注意，生一个金牛座还蛮好。霍总的时间要算好。对对对，要算好。再来，如果你家人有狮子座，这种也好。他就是好坏不分，两肋插刀。就是说，假设你们家的车跟人家车相撞，一定是人家的错，就是人家开太快，要不然就是人家干嘛没事出来开车给我们家撞。所以他怎么样都是自己人是对的，胳膊绝对不会往外弯。不管孩子呢是长得丑，或是说先打人，他都无所谓，反正我的孩子就是最好的。所以他这种对，所以这种其实家人有一种让你觉得好像会同仇敌忾的感觉。你呢，如果被老板骂回去，他一定骂你老板。他不会说，哎呀，其实是你不对啊，你老板说的好，他不会这样子，所以这种家人也是非常棒的。再来呢，如果你们家有一只这一只的话呢，我觉得真的是上辈子有烧香，就是母羊座的。哦。这四个字哦，没有在母羊座身上，他是尽力而为。对，人家就是你在照顾妈妈啊。我们家我爸爸妈妈也说，哎，去问姐。我弟弟在说，哎，去问姐。奇怪，怎么都来问我？因为所谓的量力而为是说有100块出个20块，那母羊座永远是尽力而为，竭尽所能，就是100块出100块，他是100%的付出，而且大小事都管。即使你要毕业啦，买个脚踏车啊，参加旅行啊，追女朋友啊，大大小小事呢，他就像是另外一个爸爸或另外一个妈妈一样。所以家里生到一个母羊，又如果刚好是老大的话，那你们家真的上辈子有烧香哦。我还真的是老大呢，也是老大，也是老大呀。对，有的时候兄弟姐妹可能是你这个最亲近的人，但是对于很多艺人来讲，也许不见得是家人。对于很多艺人来讲，可能他的经纪人或者他的助理，可能是他真的每天要这个一起相处，甚至跟他一起规划他的这个生涯的哈。结果这样子呢，可能会发展出情愫，对不对，年姐？有很多人都是跟经纪人跟助理在一起嘛。这个我跟你讲，那个几率太大太大了。其实最近啊，你看一直点头。最近一个最新的例子了哈，我们来看这个图上面就是曾凯旋，曾凯旋快生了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他呢在12月，就去年月底12月底的时候，其实那次他已经有几个月不见了，大家都说哎呀神隐到哪里去了？因为现在很多女明星突然神隐不见，大家觉得猜啊，说这个人到底干嘛去了？结果呢他自己啊哈，12月23号自己贴微博，告诉大家。我结婚了，自己发消息。我结婚了，而且我要当妈了。然后婚宴等他生完之后，因为他那时候公布的时候，他已经怀孕6个月了，等于今年5月会生。然后大家就去肉搜，他就说他先只跟大家讲说，我的另一半呢，哈，他是做那个艺术工作的。肉搜结果啊，是一个艺廊的，啊，做一个艺廊的。然后大家再肉搜，他不只做艺廊。他还是做经，他有投资经纪公司。投资的经纪公司呢，就是曾凯旋这家经纪公司。所以大家说啊，你搞半天你是嫁给你自己的老板啊？原来是你的老板，他可能那个时候把你牵进来。当然，他那时候牵进去是说，透过我们主持界一个大哥大丈引荐到那个经纪公司去。那会不会是这个他这个先生叫做陈冠宇，跟我们那个钢琴家是同样名字的？对对对。会不会他那时候是看到曾凯旋真的是很心仪、很喜欢、很欣赏他了哈？然后就说，哎，可以把他牵进来啊。牵进来之后，当然也是有栽培，他拍了很多的戏嘛。慢慢的，就是越来越来电哦，越有感觉。结果就真的是，你看哦，双喜临门。所以呢，自己的经纪公司老板最后就变成自己最大人生最大的贵人，就在他身上，就是最好的例子。但是这个是好的例子哦，经纪人变成你的贵人，有的时候经纪人变成你的仇人了。对，这个仇人的其实更多哈，我们有一个比较多，我觉得仇人的更多。好，仇人就是我们有听过像徐怀钰，他之前因为有好几部都是在经纪合约上面有一些纠纷的，他其实从前。之前有一个纠纷是，他说他去大陆接那个 case 哦，去商演啊什么，就他到了现场之后，他发现说天哪，他进去那个地方是一个 pop， 然后他一进去要演出的地方，发现说有个男生坐在中间，左拥右抱这样，那个就是老板，什么场子啊？对，然后呢，他就问说，我到底是来干嘛？因为那个好像在陪人家喝酒这样子，他就问那个安排人说，我到底是来干嘛？对方还跟他讲说，简单，今天晚上。表演是其次的，
喝酒是主要的。然后他就说我不要来陪人家喝酒啊，我是来表演。吃饭是随时可以上床是必要。然后他就说他的过程还非常惊险，他就跑出去那个 pub 之外，他发现说他的坐车已经被人家戳破了，轮胎都戳破了，差点跑不了。跑不了，对，你没办法走。对，然后他就跑到几条街之外的，好还好有一部另外他们准备另外一部优比的车子，才逃离那个地方。后来回来之后，他就讲说，我真的没办法做这样的演出工作。那当然经纪公司有讲说，其实因为是双方沟通的误会，就是说大陆人跟我们台湾这是有些，我觉得语言是一样的，到底是哪里误会我不太清楚。好，当然他因此也跟这个经纪公司后来有一些纠纷，还到解约这样子。当然啊，经纪人把我搞到这个酒托还脱不了身。对，然后另外还有个例子，其实是更惨的例子，哎，好，就是林薇薇跟这个萧依婷。那林薇薇其实在圈内当艺人，她也当了很久，可这事情爆发出来之后，大家才知道说啊，原来林薇薇还有做另外这件事情啊。为什么是这个萧依婷？她是一个当时是一个模特儿了哈，她呢是在上海哦，在上海就是等于她去陪人家陪一个商人，陪完之后呢，那个商人还喂她毒品，喂完了之后，她是把他丢在那里，他也不管他不理他，然后他就是整个人昏迷不知道多久啊，之后他醒来之后，他就求助无门，然后就打电话回台湾之类的，家人才来把他救回来台湾。然后当然这中间过程他有报案，因为他等于是被人家丢在那个地方，丢在那个饭店还是旅馆，然后必须要救援才能够回来，所以就上了新闻版。上了新闻版，他当然就是和盘托出说，其实是整个的安排是林薇薇帮他安排的。安排就是林薇薇中介他去大陆去上海去接这个 case 去陪那个男人，可是他竟然被喂毒，然后还被丢弃，好，整个林薇薇的整个形象就是整个就破产了，因为他等于在中介这样做这样的事情，而且他还害这个女生受到很大很大的伤害。当然林薇薇从此就是人间蒸发两三年，到最近才又出现，但他已经换了一种身份在生活，他去教人家画画，已经不能当经纪人，也不能做这个工作。笑华姐，你在演艺圈这么多年，你有碰过这种需要去跟人家应酬的场合，或是本来说好来这样子，结果是那样子的事情吗？会，因为经纪公司或经纪人，他多多少少他会安排业者跟你吃饭，或者去夜店，那这要看你自己的 EQ 跟 IQ 了。那如果你今天去一个下班之后的应酬啊，做秀做完了，跟什么老板业者吃饭，然后吃一吃，突然哪个老板讲说，哎，那个美女来，我开车送你回家。如果你上了那台车，你要不要心里有准备，说人家可能要带你去哪里？我不会单独上那部车啊，我会找文婉啊、强玉啊，就你的那个，你自己的动作要。以前我们的艺人比较合作，凭良心讲，因为我们都是单跑单帮，我们没有经纪公司，我们没有经纪人。那经纪人去的话，他纯粹是安排节目。那如果老板真的安排我们吃饭的时候，我们大哥会一起去，然后一起同进同出。对，大家说，等下我喝多了，你要照顾我。好，常宇，哎，昨晚你要一直进我的时候，你要那样帮我一下。我们以前都会互相照顾，因为我们以前就像一家人。可是现在的经济制度是经纪人带你一个，其实现在的新人的做法，我没办法沟通。哎，现在经纪公司带来带去，他们好像跟我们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也很少在跟我们打招呼，就是他把他保护得很好，录完就走，全部都把他保护很好，所以我们有个金钟罩。我们跟现在的艺人其实也没办法互动，因为我们以前的艺人真的就像一家人一样。那如果我们有一点状况的话，我会跟他说，他会照顾我，大家互相。那像以前我们在秀场，讲实在话，大哥就是于大哥嘛。你如果有一点状况，你跟于大哥讲，他会跳出来帮你处理，会瞧一下。对，那现在我们都不知道谁是谁，他们都是带来带去的，根本都搞不清楚他们在干什么，根本你也没有办法保护他们。可是你那时候有碰过吗？比如说真的某个大哥或什么啊，把你们都带来，然后一直灌到最后，刚你讲我们的姐妹也跟你一样，通通都喝醉了。啊，怎么办？有这种吗？就是要用强的这样子。那我就说你自己的 EQ IQ 去处理这个状况嘛。我们可以喝到一定程度的时候，我们就自己就溜了嘛。他不会真的，我强。其实以前的大哥有的真的是大哥的，他不会强迫你。会强迫你的那个就不叫大哥，姐，那个叫熟辣。是哦，可是娃娃姐，今天我们听到的传言很多，包括以前秀场啊，可能会到外地啊，或到可能东南亚，反正到处去作秀，甚至有听说是大哥会去敲女人的门，晚上你总要过夜嘛。对啊，那种床镜，
种硬闯的那种，就类似年节讲的，本来大哥来敲门了。哎，你开门开门，你说啊，我你困啊呢，啊，我代志要跟你讲，万一一打开，然后他就啪把你强压呢？我被强压过啊，你有被强压过？我也有讲过，你还讲过？我也有啊。周丽婷当时她来签阿妹的时候，她到底有没有摆好？因为周丽婷本来是个香港商人，当阿妹跟周丽婷两个定在一起之后，阿妹反而人气开始下滑，那阿妹就错失了很多代言跟广告的机会，她就要跟周丽婷提前解约，当时她名字是恋人啊。可是周丽婷非常在商言商，就说你要跟我解约可以，你要付赎身费用。